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刚才呢，我有一个朋友给我打电话，说他前2天刚买的那个苹果11 Pro 这个手机丢了。这个手机呢，当时花了他有1万多块钱。前2天呢，他还给我炫耀这个手机有多么的好，多么的厉害。没想到这2天就给丢了，心情特别的不好。所以说呢，刚才给我打电话说要约我出去吃个饭，然后喝点酒，一醉解千愁。现在呢，就要跟他出去吃点饭去，缓解一下他这个悲伤的心情。朋友，你試過將我營救？朋友，你試過把我批鬥？無法再與你交心聯手，畢竟難得有過最佳損友。從前共你促膝把酒傾通宵都不夠，我有痛快過你有沒有？很多東西今生只可給你保守至到永久，別人如何明白透？實實在在踏入過我宇宙，即使相處到有個裂口，命運決定了以後再沒法聚頭。但說過去卻那樣厚，問我有沒有，確實也沒有，一直躲避的藉口，非什麼大仇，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？不知你是我敵友，已沒法望透，被推着走，跟着生活流，來年陌生的是昨日最親的某某。生死之交當天不知罕有，到你變節了，自覺未夠。多想一天彼此都不追究，相約再次喝酒，待葡萄成熟透。但是命運入邊每個邂逅，一起走到了某個路口。是敵與是友，各自也沒有自由。位置變了，各有隊友。問我有沒有，確實也沒有，一直躲避的藉口，非什麼大仇，為何舊知己在最後變不到老友？